天坑，可把我干爹吓坏了！我干爹都吓出病来了，就是那个大姐姐给他喝了药，才好的。祖宗显灵啊！苍天有眼，老祖宗显灵，我以为你死了，我差点就去见你爹了。没死，我没死，别哭了，我们走吧，能不能走？没问题，只要见着你，我啥事都没有。 还有一件事儿，说，陆先生让我转告您。
夫人，找了我什么？啊，没什么，让您静候佳音，静候佳音。小子先下去了。出什么事儿了？ 死者为大。行了，咱们也得走了。龙飞虎。 你能从天坑逃出来，要不是我亲眼看见，我真的不相信。唐允的死只是个意外，把他们放了吧，跟他们没有任何关系。哎呦，金风寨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地方吗？带走！我看你们谁敢！等等，爹，嗯，那不是你的刀吗？哎呦，原来是你进过我的房间。 你见过老寨主的房间？老寨主，您可不能心软啊！他们可是玉城的匪军呐！是啊，老寨主，他们进过清风寨，对这里地形了如指掌。放了他们，无疑是放虎归山，后患无穷啊！你以为你把我给杀了，你就能够达到逃出清风寨的目的吗？嘿嘿嘿嘿嘿，什么意思？你们清风寨都是什么人？老寨主，是不是你亲口说的？ 只要飞虎闯过三关，就放我们下山。现在三关闯过去了，你为什么要食言？飞虎是进过你房间的，要想取你性命，你现在还能站在这儿吆三喝四吗？你早就见山神爷去了。看看，这是唐允的坟，飞虎念他是个勇士，非要埋他不可，要不然我们早就跑了。你们还能抓住我们？ 你们看着办。龙飞虎，这里面埋的果真是唐允吗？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做？我只是为了行道义之礼。爹，这个龙飞虎能从天坑逃出来，也算是个奇人了。他还冒死葬了唐允。 也算是仁义之人，他闯过了三关，我们也应该履行我们的承诺。如果这个时候我们杀了他，于情于理我们说不过去啊。龙飞虎，你礼葬唐允，也算是仁义之事。我们不把你们当做我们的敌人，但也化解不了国军和我们清风寨之间的矛盾。你毕竟是国军的人，所以。 你们必须留下来，留在我们清风寨，作为我们抗击国军的人质。老寨主，你想怎么处置我都行，可是你想拿我当人质来威胁国军，想都别想。爹，这样吧，把他们两个先带下去，把孩子交给铁牛。好，我看他们也耍不出什么花样。嗯，都给我带走。是。 我跟着他爹。等我一会儿。混蛋！什么东西？言而无信！不是说好闯过三关就让我们走了？清风寨，草包营。
有种再打三分。行了，别瞎折腾了，你有本事的话把这门拆了我们就出去了。你也是，你都进了老头屋了，你不给他来个擒贼先擒王，借机咱们就把清风寨给他灭了，然后咱们找韩思明借兵，回龙城就把仇报了。现在可好？等死了吧。他虽然是个土匪头子，可我是干嘛的？我是讲武堂出来的堂堂军人，我能去暗杀一个垂暮的老人吗？再说昨晚我前进清风寨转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任何种植鸦片的痕迹，我感觉韩思明骗了我们。我拿他刀只是为了震慑他。震慑？对一帮土匪来说震慑有个屁用啊！现在呢，虎落平阳。哎，你还别说，还就那个年轻的女寨主懂点势力，这么多人想当面把咱们干掉，就她拦着。你说她是不是看上你？你胡说什么呀你？哎，说到这儿了，我倒想问问你啊，你那天装神弄鬼的，你怎么知道他是水命？我是谁呀？上知天文，下知地理，而且我跟雪山老巫学过巫术。我吹呢。哎，你知道吗？我呀，我看他手上戴了一个金手镯，在咱们这片山区这么多个民族，只戴银不戴金，这就说明他是水命女，命里缺金。他爹呀，怕他多灾多难，所以想用金镯子保住他的性命。当时情急之下，我也是死马当活马医，嘿，还就管用了。你说你跟了我那么多年，我怎么不知道你会算命啊？你看，哎，既然会算命，你算算，我们能活着出去吗？两百多年了，两百多年以前，我们的先人出来狩猎，夜间就留宿在这里，也就是如今我们的清风寨。那个时候真是晴空万里，溪水潺潺，清澈之极呀，那真是霞光万道，鸟语花香。我们的先祖认为这就是山神爷的指引，所以把寨子迁到我们这儿。两百多年了，我们在此繁衍生息，安居乐业。爹，山神爷一定会护佑我们的，寨子很快就会度过眼前的乱世，会恢复到以前的样子的。一直以来，我们的护洒猎刀和猎枪都是用来对付那些个凶猛野兽，可是如今呢，却要用它来杀人。老寨主，寨子里治伤的草药马上就要用完了，好多受伤的寨兵伤口越来越恶化了，要不我带几个兄弟下山一趟。这个时候下山实在是不安全。爹，我让左军师陪他去，会没事的。嗯，就让左军师陪你去，速去速回。哦，去吧。先生慢用。院长，来的人已经在路上了，但是我们选的这个地方恐怕不太安全。
老板，来个壶茶。好嘞。开门见山。这里不安全，我在前面等你们。아는다와따르다여시지마사야마나카쿠미즈토시여시지마데스그노요나각고레쿠루토와오모와나카타데스시가시必要なのは優しそうな女性です。リクさん、ごめんなさい。任務は突然だったから、このような格好しかできなかったんです。急いで女性を探したのは一体何のためですか？私は清風寺というところに。一人女性を送り込みたい。そのところは外から来た人はかなり警戒するから、見た目が優しそうな女性が必要なんで、変装して彼の人形を勝ち取って我々の任務を達成するために。なのに一人殺して。誰だ？流浄前任保安団の団長龍飞虎。就你说那个镇上的洋人拿药水治病那事儿是真的假的呀？那都是妖术，说不定啊那是给人下了蛊呢。我看也是。你说这匪军啊天天横行霸道。你慢点听牛哥。那就连这洋人都跑到咱这小地方了。军师，你说咱这以后还能有太平日子过吗？历史上也有群雄争霸的春秋战国时期，我们现在正经历这样一场浩劫。哎，军师，看过去，走。啊，姑娘，姑娘，姑娘，你没事吧？你们都是什么人？姑娘，我们不是坏人。哎，姑娘，你别怕。我们是清风寨的寨民，你是哪个寨的？怎么会在这儿啊？我们军师问你话呢，告诉我们你是哪个寨子的，我便好送你回去呀。我是城外庄子里的，昨天来了一帮国军，又抢又杀的，我们家都被烧了，我没有地方去，只能跑到山上来。妈的，又是那帮丧尽天良的混蛋。姑娘，那你还有什么亲人吗？我们好送你回去。行了，先送回寨子再说。哎，铁牛，你忘了清风寨的规矩了？怎么能随便让外人进寨呢？那你说怎么办？咱总不能见死不救吧？咱就把这么一个女人扔在这荒山野岭里啊？那只有先把她送下山，再做打算。哎，姑娘，不是我们不想帮你，只是我们不能坏了清风寨的规矩。大哥，我不麻烦你们了，谢谢你们。哎，姑娘，
军师，你看看，他就是个受伤的乡民。咱要不管他，你让他一个人去哪儿啊？咱们好好求求老寨主，肯定行的。铁牛，你真要坏了清风寨的规矩吗？现在世道多乱。大哥，我不是寨子里的人，我知道寨子里的规矩，我就不麻烦你。你等等，军师，你们两个先下山办事儿，我先把他送回寨子。老寨主真要怪罪下来，我铁牛一个人扛着。走。哎，铁牛，牛哥，铁牛。老寨主，我私自带人进了寨子，犯了寨规，我请您责罚我铁牛。但我求您，让这姑娘在这儿暂时住几日，等我找到可以安顿她的地方，我一定带她下山。铁牛，你给我起来。你是哪儿的人啊？哦，他是城外庄子里的乡民，匪军去他们庄子烧杀抢东西，他的家人都死了，就他一个人跑出来了。是这样的吗？又是匪军造的孽。爹，要不暂时先把他留下来吧。我问你，庄子叫什么？你爹叫什么？家里还有没有其他亲人？回头我派人去帮你找一找。说呀。老寨主，我父亲姓陆，我叫瑞芳。我本是贵州人，是被父亲还债刚刚卖到这里庄子，给一户人家快死的儿子冲喜的。啥？你怎么不跟我说实话呀？我不是故意要骗你的，如果你们要把我再送回庄子里去，我还不如死了算了。好了好了，行了，不要哭了。铁牛，还不赶快把他扶起来。你在这里暂住几日，回头我派铁牛把你送回老家去。还不快谢谢老寨主。谢谢老寨主，多谢老寨主，走吧。瑞芳姑娘，慢点啊！你呀，先凑合住在这儿，过两天我再给你找个地儿。来，就这儿。瑞芳，来。瑞芳。你就先住在这儿，这是我的屋子，你别嫌弃啊，稍微有点脏。对了，晚上你可千万别出门，我们这儿晚上有巡逻的寨兵，尤其是后山，千万不能去，我怕他们碰见像你这样陌生人，他们会伤着你。铁牛哥，要是我住这儿了，那你住哪儿啊？嗨，这么大个寨子，哪还没我住的地儿？放心，你就放心在这儿住吧啊。铁牛哥，谢谢你。没事，你赶快休息吧。啊，谢谢铁牛哥。哎，没事。团长，龙飞虎，你到底救是不救啊？周连啊，一晃几天过去了，龙飞虎还是渺无音信。
我看他是不会再回来的。您真的相信龙飞虎会临阵脱逃？我周良已项上人头为他作保，龙飞虎绝不是贪生怕死之辈。我也不相信龙飞虎会临阵脱逃，可是他为什么就一去不复返了呢？团长，据我所知，龙飞虎是因为一线天易守难攻，他才选择了通往清风寨的秘境，故而失去了消息啊。哎呀，照这么说，飞虎他更是凶多吉少了。此话怎讲？你想啊，龙飞虎的失踪也就两种可能，一种是攀爬悬崖失足意外，另一种他进了清风寨可是被人发现了。咱们跟清风寨打了这么些年的仗，那帮蛮子不会对他手下留情的。正因为这样，所以我们才应该马上出兵搜救啊。周良啊，你的心情我理解，可是我不能再拿弟兄们的性命做赌注，不能因为一个龙飞虎而让我的战士再受损失。这其中的利害关系你应该明白啊。团长，好了好了，我看这件事就让他过去了。如果上峰查下来，我可以说龙飞虎是剿匪牺牲，这也算对得起你老弟的一片苦心了。弟弟，你怎么一个人跑这儿来了？我想我干爹和我大哥了。哎，姐姐，你是寨子里的人吧？你能带我去见我干爹和我大哥吗？你大哥和你干爹是谁啊？他们怎么了？我干爹是龙肚肚，我大哥是老头子。铁牛哥，日风妹子，你又瞎跑，再瞎跑啊，我把你也关起来啊！铁牛哥，我求求你，你带我去见我干爹和飞虎哥吧，求求你就一面，就一面。我跟你说多少遍了，这要不是我给你求情啊，你现在也得被关着呢。铁牛哥，我看你这孩子也不像坏人，要是你有办法。就带他去一趟吧。哎，对呀，铁牛哥，铁牛哥，铁牛哥，求求你了，就一面，铁牛哥。啊，行行行，去那儿只能待一会儿啊。好，那我先带他过去。哎，咱们走吧。都这么多天了，这寨子一点动静也没有。想想勺子了吧？哎呀，也不知道那小兔崽子在外边过得怎么样。干爹，儿子。哎，飞虎哥，别闹了，你就跟着玩一会儿啊，一会儿我来接你。儿子，坐着坐着，让干爹看看。哟，还真没瘦。来呀，
外边有没有人欺负你？有就告诉我，干爹出气，我弄死他。干爹，飞虎哥，你们就放心吧，这儿的人对我可好了，我在这儿吃得香，睡得好，尤其是那个大姐姐，对我可好了。不能白来，伺候伺候老子，快给捏捏，哦，舒服。根据小勺子所说，我倒觉得这清风寨不像韩四明说的那样是个毒窝，倒像个村落。我想见一下老寨主，兴许能化解这场干戈。你别自讨没趣了，你刚刚把没过门的女婿给宰了，人家不杀咱们就算万幸了。你的话人家能信吗？这边这边。哎，铁牛哥，回来了。啊。瑞芳，这屋里都是你收拾的，太干净了。我铁牛就是一个粗人，你收拾这么干净，我都不适应了。铁牛哥，你姓陆，我也姓陆，要说咱们也是本家，又是你把我救上山的，你跟我客气什么呀？哎，铁牛哥，小勺子呢？嗨，在地牢里跟他干爹玩呢。地牢？我看这清风寨个个都是好人，还要地牢干什么呀？前几天呀，有一个匪军军官，也不知道他怎么从后山悬崖爬上来，想偷袭我们寨子，被我们给抓起来了。要说他的本事啊，比我铁牛可差远了。铁牛哥，你可真厉害。要说我真是挺喜欢清风寨的，我更喜欢这儿的人。啊，我们这人是都挺好的。就是，我不知道还在这儿能待多久。你说你爹都把你给卖了，你还回去干嘛？要不你就在这儿先住下，我去跟老寨主说，老寨主宅心仁厚，他一定会答应的。真的，铁牛哥啊，你要是能把我留下来，我给你做丫鬟。哎，不，不行，我铁牛就是一个大老粗，我又不是什么地主。可是我也不能在这儿白吃白喝的，我会洗衣服做饭，要不我干什么都行。哎，对呀。要不这样，你呀先去厨房帮厨打打下手，我去跟老寨主说，你放心，肯定没问题。真的，铁牛哥啊，我现在就去。谢谢你，铁牛哥。没事。老寨主，嗯，这次下山还算顺利，这些草药够我们寨子用上一段时间了。嗯，做军事辛苦，八哥。哎。赶快把这些草药送给咱们寨民去。好。老寨主，铁牛怎么样？你说的是铁牛带回来的那个姑娘吧？那个姑娘来路还没有弄清楚，铁牛心软，执意要把她带到清风寨。这个时候，我们可要多加小心呢。今天早上我看到她在河边洗衣服。这样看来，她也不过是平常人家的闺女。多事之秋，已经弄得人心惶惶，可千万不能再生任何事端。军师，我会有意的接近一下她，问清楚她的老家具体在哪儿，好早点送她下山。那龙飞虎呢？你要早做定夺，一时的慈悲，也许给我们清风寨带来意想不到的灾难。雪瑶姑娘，雪瑶姑娘，小心点。你站在上面干什么？啊，我想在山上采点蘑菇。这儿没什么蘑菇，如果你想采的话，以后我可以找人带你去采。
瑞芳啊，以后就由我们俩来给他们送饭了。等等，他是谁？啊，他是新来厨房帮忙的。少寨主说了，以后就由我们俩轮流来给他们送饭了。啊，等一下。吃饭了。能不能通知一下老寨主，就说我想见他。好好吃你的饭，老寨主如果想要见你的话，自然会来见你的。吃饭喽！哎呀！飞虎，别磨叽，快吃饭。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女人好像不对劲儿啊？好像不像清风寨的寨民。你想那么多干嘛？咱们现在是有一顿吃一顿，吃饱了还得想办法逃出去。来，吃饭。别动，快吐出来，快吐出来。感觉怎么样？最麻了。不对，老寨主要想杀咱，直接动手了，不会用毒。依我的感觉，不像清风寨的人想杀我们，倒是像外面的人。那怎么办？将计就计，你装肚子疼，上床去。好。哎呦！哎呦！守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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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疼死我了！他肚子疼，他肚子疼，怎么样了？啊！哎呦！快点！疼死我了！哎呀！太舒服了，你现在已经是寨主了。爹以后就不能麻烦你了。什么寨主不寨主啊，我永远都是您的女儿。哼，你这个鬼丫头，一会儿让人心里边为你担心，一会儿心里边又不知道该怎么疼你。哼，我呀还是给你找个称心如意的人吧。爹，你又来了。我不想嫁了，我呀就要永远的待在您身边孝敬你。老寨主，老寨主，老寨主，龙肚肚疼的满地打滚，说什么他快要疼死了。爹，我去看看。啊，你叫左军师陪你一起去。好，走。哎，怎么了？你赶快救他吧，他不行了。巴赫，赶紧把他带走，找人医治。是。怎么回事？这饭里有毒。